错了，错了，你输了，不可能。 哎，不玩了，不玩，不玩，我都已经输10回了，这平时我5回总能赢你1回吧？我让你，那你今儿为什么不让我了？不想让。你今晚不是还有事吗？啊。本来约了晴儿一起去下馆子，可是她和龙帮主一起和赵王出去吃饭了，这就放了我鸽子。 怎么样？我觉得啊，比我师傅手里那些还要生动。是多了些野趣，人物甚是生动撩拨。那就赶紧安排生产吧。主子，咱们生丝不够了。啊？哎，你家大业大，到这个节骨眼上，你生丝都没了。骚丝计已过，这东西有生虫，谁的手里也不会多备货。要搁往年呢？ 大家手里多少会存一些，可这次问，所有的生丝全都被官府强行低价收走。被官府收走了？是，说咱们蜀地的生丝不行，将来要换江南种。他们说不行就不行，那岁数为什么在江南采办？还不是因为咱们这儿的蜀锦质量好？要不然，你在南城再找找，听说南城蚕农手上还有少量的生茧。 他刚也说了，都被官府收走了，我去也辨不出来啊。人家留那些是要做蚕床的，又是血汗。我来想办法。 单上到胡思于勾丹，赊，念赊狗。李某，多谢昭王殿下。支持是自然的，但是给龙帮主、李庄主连攻谢本钱都看不上，我这点小小的支持，自然是入不了你的眼。哎呀，够义气！看见没，兄弟就要这样做，关键时候不掉链子。 谁让我和你做兄弟兄？好事成双啊！既然殿下都用了面子，我龙珠帮也不是吃干饭的。裴胖，上硬菜。好嘞。上眼瞅瞅，这是什么？这么多的生丝，你从哪儿弄来的？那些蚕农家的血本，将蚕种掏出来的生丝。哎，不过说好，人家贡献出来，这明年的生计可就都靠你了。那是当然。 我必定会数倍报答他们的。反正说话也是打白条，能不能兑现，全凭自己良心。就是。还是张王厉害，这皇子一出手啊，他们不敢不从。哎，我说，看来你这身份偶尔还是有点实际作用的吧。既然事情都解决了，大家就都别愁眉苦脸的。嗯。龙帮主，你答应我的。哼，无往不良，早准备好。你答应他什么？ 跟你没关的事情，干嘛要这样？殿下，咱们走。走。等等，等你们去办事可以，但一会儿有事，我上哪儿去找你们？还能是哪儿啊？当然是你最脸红的地儿啊。五月。